施工队一锄头挖出一明朝古墓，墓碑四个字，让专家说这不可能朱以海。决定一个人品行好坏的因素有很多，许多时候名利双收的人并不代表他的品行有过人之处，相反，很多没落的人往往坚持着心中的正义，历史发展至今，很多历史事件真真假假，让人难以琢磨。有时候传闻并非真实。清末郑成功带领民众登上台湾岛，经过苦战之后，把侵略者赶出中国。明朝灭亡之后，据守台湾的郑成功没有向清朝低头，继续带领人民抵抗满清统治。在当地人眼中，郑成功就是他们的守护神，但是很多人把他视作乱臣贼子。究竟是什么原因导致郑成功成了人民心中的罪孽之人？事情的真相究竟怎样？明史记载，在郑成功驻守金门的时候，作为统兵大将，却不把上级放在眼里。当时朱以海乘船抵达南澳，郑成功命令部下将其乘坐的船只击沉。很多人都问了，朱以海是谁？说起他的身份，还是皇族实打实的朱元璋十一代子孙。本来朱以海被封为鲁王，驻守山东，只不过清兵入关之后势不可挡，朱以海无奈只能向南逃去。当时南方相对安宁，反清复明的活动搞得如火如荼，明朝的旧臣急需一个皇室成员来领导斗争，只有这样才能聚集民心，形成一股强悍的力量。于是鲁王成了他们的目标，在绍兴被推举为监国领导斗争。但是明朝内部却没有真正统一，除了朱以海一派，还有一部分人推举另一个朱家后人朱玉建。朱玉建在福建称帝，史称龙武帝。如此一来，朱氏内部集团分裂成两部分，彼此看不顺眼。除了防范清朝之外，龙武帝和朱以海彼此仇视，反而让清朝轻而易举地搞定了他们。龙武帝的军队遭遇清军大败而归，这边朱以海也被赶到了福建。此时朱以海逐渐占了上风，许多人开始追随他。如此一来，明军内部的纷争暂时告一段落，朱以海的实力大增，就想着整顿军队打回清朝。不过最终计划却破产了再说。回郑成功本是龙武帝手下大将，龙武帝手下的诸多臣子投靠朱以海之后，只有郑成功始终坚持自己的内心，并非他忠于龙武帝。在他眼中，龙武帝和朱以海都是一样的人，国家危难面前还在想着内斗，注定成不了大事。反清复明的大业怎会由他们完成？满清入关之后，势不可挡，残余的明军死伤殆尽，到最后朱以海没有办法，只能继续往南跑，前去厦门寻求郑成功的保护。虽说两人在之前有许多不愉快，但是如今已经没有后退的余地了。相比之下，郑成功是自己最后的依靠了，也是反清复明最后的希望了。朱以海到了厦门之后得到了热烈欢迎，郑成功并没有表现出不屑之情，处处尊重朱以海。不过令人费解的是，关于朱以海的活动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历史上并没有找到关于他的结局。清朝在整理明史的时候，出于某些原因不加考证，就说是郑成功害死了朱以海。这个谜团一直困扰着世人。二十世纪六十年代，工人们在开矿的时候，一锄头挖到一座明朝古墓，专家十分高兴，赶紧过来进行抢救性发掘，除了获得很多文物之外，还顺便破解了一个历史谜团。经过专家考证之后，这就是在历史上消失的朱以海埋骨之处，上面有一块石碑刻着鲁王素有孝疾，壬寅11月13日中坛而薨。专家在研究了墓碑后说，这不可能，这意味着之前历史研究都要推翻了，历史要被重新写过了，因为还原了一个历史人物的清白，其中中坛而薨这四个字更是洗白了郑成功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句话翻译过来就是鲁王最终死于哮喘，而不是被郑成功害死的。而且通过时间能推断出鲁王是在郑成功去世之后才死的。朱以海患有哮喘病的事实得到证实，并且墓碑上有详细的去世时间，这就说明郑成功其实是被冤枉的。
改变历史的满人认为借此能挑拨郑成功与抗清组织之间的关系，让郑成功背上了骂名。所以说很多时候历史上记载的事件并非就是真实的，很可能是作者出于某些缘加入了个人情感，掩盖了真相。判断一个人的对与错要全面客观，想要了解真实的历史事件需要多方考证，不能听取片面之词。郑成功率军赶走侵略者，大力发展台湾，现在当地还有许多郑成功的庙宇，可见在当地人心中郑成功就是他们的守护神。